今天收到一台粉丝寄来的苹果14，因为经过几年的使用下来呢，电池也是捉襟见肘，懂的大家都懂。内存这玩意儿你可以不用，但是一定不可以没有。打开手机后台，为其接上的进口保护贴纸，一字拧下单板的螺丝，取下单板，断电，断开屏幕的连接，取下屏幕。作为电池要想取得好，咱们8年的酒精那是必定少不了，软化电池胶，方便我们轻松取下电池。因为需要火候，我们先断开主板的连接。这个时候可不要打一种奇迹，因为其拼接式的设计需要将后摄听筒也一并拆下，才能将主板拆下。为其余的部分我也包裹住，用 CNC 精雕打磨机将其固定，机器打磨掉原有硬盘。手动清理干净残迹，再为硬盘重新执行。热风枪将其吹上气球，少许汗油让其紧密贴合，不会出现分盖现象，再将其重新装回主板。撕开内容保护贴纸，崩溃内容组件，再为后视窗上定制的沙发，为机器的开高作用。拿出我机前300毫安的大容量电池，将其装入机身，再重新装回屏幕，以及所有的单板螺丝。在主板的发热处装上几块各出材质的散热片，让其复古散热。撕开进口保护贴纸，合上后盖，拿出我们定制的6063航空铝材质的边框，为其打上一卷结构胶，让其可以做到日常的防水防尘，让其紧密贴合。拧紧底部的螺丝，基本就大功告成。连接 IC 电池容量也是成功的来到了7300毫安。查看设置，内存也成功来到了512G。这要是你的手机也可以改装，你可以做到几天不给手机充电呢？